老家的时候，就连我们的爷爷奶奶问他们，他也问过他的爷爷奶奶过，他的爷爷奶奶奶爷。那重点是说，老人家也不记得这个曲调已经流传了多久多久。他接着讲，就这样，也是心无语了。就是可能在这土地上，这个曲调已经不知道几万、几千年或者几百年这样子。所以当我们在演唱的时候，有点会被感动，就是会说那么美。对，我们可以唱到好久好久以前祖先流传下来的那个方式，一些歌词的曲调，大家做简单的一个印象，这样是拍手。好，下一首歌呢？接下来是我刚才突然发现我在哪里，发现我自己。哎，我现在在吃东西，不然你会不会吃到天下？真的啦，我们都还没有躲起来。经过三次会议。筹备三次，筹备了半天。要问一下，要问一下，把地图把一号打开。啊，那边，我们那边。是哦。那你们要唱吗，大姐？要不要唱？他也不说不要唱什么。你介绍。有一首歌，我的爸爸妈妈应该也会唱。我小时候，就是我们在乡下部落里面，就是我们都会割稻嘛。啊，割稻我年纪还小，大人他们就会回来，然后。以前我们都是会每家每户都会互相帮忙割稻，今天我帮你割，下次换我的田，你先上。割稻子，不是割稻子，然后再到那边割，然后再去你家割，在那边割这样子，就会大家聚在一起，然后都会他们就自然而然吃饱，然后吃饱饭就会坐下来聊天嘛，因为很热闹，都会坐在家里，也会在外面，就会老人家就会围在一起，就会小朋友嘛，小朋友的那老人家就会唱歌，会唱很多。有一首歌是，他是在讲战将，我们叫等啊，就是那个酱油啊、沙皮或者是盐巴，那个我们只要可以沾的东西都叫做等啊，那个不晓得你懂不懂等啊，尤其那战将，你终于知道痛苦了，就是战将啊，沾油啊，沾那个酱，你不听话的，战将，战将，战将，对，然后沾酱，对，要沾，要沾。反正就这样讲这样，然后就是对，就唱着就唱着，就会觉得很快乐。哦，来来来，阿妹组的这样歌 ，Yes， 六，不露不露，蓝蓝蓝调。阿妹组的来，
就是这样。